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经常有很多车主朋友会发现原来一箱油能跑500公里，现在一箱油只能跑个400来公里，就是车子的油耗比以前高。这个时间，我们很多朋友会选择清洗节气门、更换火花塞，甚至清洗喷油嘴和油路，但是发现一顿操作下来，钱不少花，问题没有解决。汽车影响油耗的问题其实有很多，不只是这些养护项目。其实汽车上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零部件，它对汽车的油耗影响也比较大。而且这个配件一般不会坏，只需要做个简单的清洗就能解决这种油耗高的问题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手把手教大家自己动手，花个几块钱来解决这个油耗高的问题。今天我们就拿这个老别克凯越给大家做个示范。咱们说的这个传感器其实就是汽车发动机排气管上的氧传感器。像这种4缸的发动机呢，它有2个氧传感器，一个就是靠近发动机上方这个位置的前氧传感器，另一个就是后方的后氧传感器。咱们要清洗的这个传感器啊，就是这个上方的前氧传感器。我首先给大家讲讲这个传感器的怎么拆掉，然后再说说它的原理和清洗方法。一般咱们的排气管上都有这种罩子，它是一个隔热罩。首先我们要拆出这个隔热罩，一定要冷车的时候拆啊，因为这个温度是非常高的，容易烫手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上方都有螺栓，我是提前松过的，所以很好拿。咱们用一般的10字扳手就能把这个给拆掉。拆掉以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传感器长什么样。有些是不需要拆这个罩子的，这个就是氧传感器。这时间呢，我们先把这个传感器给松掉。很多车子这个传感器非常好松的啊。好，松掉以后，我们接下来就拔掉下方这个插头。这个插头一般也比较好拔。插头拔掉以后呢，我们用手就可以把它给旋出来。好，这样这个传感器就拿下来，非常简单啊。我们看一看这个传感器的结构。这个传感器上有很多孔，这些孔是专门用来检测发动机燃烧以后排出的尾气的含氧量，再把这个信号发送给发动机电脑。发动机电脑根据它的信号来判断发动机现在的燃烧状态，来改变发动机喷油嘴的喷油量，从而让发动机达到一个最好的空燃比状态。所以说这个传感器还有一个学名叫空燃比传感器。这上面的孔一旦脏掉，被积碳堵掉，这个时候它采集的信号不正确，发动机就会误判，那你的喷油量就可能变多，所以这个时间咱们的车子就会费油。而且它费油的时候，我们的仪表也不报故障码，而且你开启的动力也不受到影响，所以说这个问题很难发现。所以我们定期把这个东西清一清，还是非常有作用的。现在我教大家怎么来清洗。咱们先把这个东西放到这个盒子里面，然后呢，我们花个几块钱啊，买一瓶这样的化油器清洗剂，把它喷到这个传感器。喷完以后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泡一会儿。其实如果你有条件弄一些草酸的话，那个效果会比这个会更好一点。泡个10分钟啊，20分钟就可以。泡完以后，我们看看这个里面的积碳有多少。好，现在我们等了差不多有20分钟，咱们可以看看里面泡出的积碳还是非常多的。咱们清洗的主要是这个孔里面的积碳，这外面的积碳没有影响。千万记着不要拿东西往里面捅，非常容易捅坏。但是这个用别的东西泡是没问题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清洗剂再冲一冲。然后呢，我们拿纸擦干，或者是你晾干都可以。这样整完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直接装车了。正常这个氧传感器拆下来的话，应该是黄色的，像刚才咱们拆的这个氧传感器的有点发白，就证明它经常呢可能就是加的汽油不好，或者是燃烧状态呢不是太好。装的时候就比较简单，我们先把这个给拧上。拧到底以后，拿个扳手把这个螺栓给拧紧就可以。好，我们用扳手把这个螺栓给拧紧。这样我们把这个插头给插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隔热罩给装上就可以。整个拆装起来还是非常简单的，大部分车型这个前传感器都特别好装。像有些车型这个氧传感器如果堵得太严重的话，也会报发动机故障码，很多都会指向这个氧传感器损坏，让你更换传感器。但这个氧传感器如果你换起来的原厂价格是非常贵的，所以大家以后遇到这种问题，也可以首先尝试一下清洗一下，说不好清完以后故障码就消失。你像油耗高的问题，很多朋友们去清洗节气门、清洗油路系统，基本上清完以后都不会有什么效果，因为那些项目对于油耗的影响非常小。所以大家以后在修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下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对大家有所帮助，请大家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